好，各位同学，大家周末好，中秋节快乐啊！现在是2021年9月21号下午的3点钟啊。那么我们继续来给大家关注一下比特币的交易行情啊。那么我们在应该是9月16号或者是17号吧啊，应该就是这个前后啊，我们录制了一期视频，讲的是因为20线向下，它在这里形成盘整震荡平台，只要别突破上限，别突破下限，然后呢就可以考虑去有一个做空的机会啊。那么突破这个盘整平台，也就是上头这个红线和下头这个红线中的这个上头这个啊，只要突破这个线去止损就可以了，是吧？然后我们在昨天又更新了一期视频，应该是昨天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视频啊，在昨天更新一期视频。那么当时我们更新的时候，它并没有跌破下限啊，但是我们关注到两个问题啊，一个是我们在之前给大家画了一张关于比特币日线的 MACD 的图，是这样的，是吧？啊，这 DEA 是这样的，然后是 DIFF 是这样的，是吧？我们说我们就图的这个啊，就图的这个穿轴这一下啊，有一个上次穿轴的时候发生在哪一天呢？发生在9月13号啊。当时呢是一边穿轴，但是呢放大力度不够，第二天绿柱又缩短了，所以说我们说当时是一边穿轴一边绿柱缩短，它就没有加速下跌这一下，是吧？啊，然后我们说这一次我们就图它加速下跌这一下。有了加速下跌这一下之后呢，那么非常方便的是，它就可能出现一边绿柱放大，一边加速下跌的现象了啊。那么我们图的就是这个，就能给你带来非常大的空单的利润空间。那我们相信大家如果要是听了我们的建议，那在之前和昨天分别开出空单的话啊，那么也应该是挣的不少了啊。那么当时跌破下限应该是在46000多啊，那么最低打到了4万整数啊。那么打个比方，如果能够在最低点去做出一个平仓的动作的话，那么4000是10%啊，那么6000接近15%了，是吧？啊，我们如果说不去做那个高的杠杆合约啊，就做那个3倍做空的话，那这就40-50个点的利润空间应该是有的，是吧？啊。那么之前我们还有一个判断，说是周线周期 MACD 一共是7个红柱进行一个周线死亡交叉啊，然后呢现在也1、2、3、4、5啊，我们通过这个 MACD 的波动变化也可以看出来，基本也对称了。那么现在是一个这里的红柱长度是540啊，这里也已经来到528，基本是左右对称啊，这里稍微差了一点啊。那么第7个柱体死亡交叉基本上是目前来看基本上是板山钉钉，你也可以把它理解为20周均线是一个向下的。啊，那么要是这么走下来的话，那么64000再创新高做顶背离结构恐怕就非常难了啊，恐怕就非常难了，没有给他那么多时间。那最后要是真要说是历史大景出现的，就是左头右肩了啊，这也是可以解释得通的，是吧？那么经过了这个下跌以后呢，我们看这个价格又回到了43000左右啊，那有同学就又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啊。那么首先你得找好这个平仓的位置啊，你是在日线上开的单，那你说你什么时候去平仓呢？当然是出现了，你看，第一个绿柱缩短的时候呢，大概就是在这个位置上啊，也就是今天早晨起来的9点钟左右啊。那么标志阴线、中位线啊，大概就是个42200多不到这么个样子啊，或者说我们说，用华丁老师那一套啊，自低点下反向上反弹超过多少啊，2%、3%左右去进行一个止盈都是可以的啊，或者说是站上5小时均线收 K 都可以啊，有很多的这个方法，包括我们看到它是在1小时周期啊，60分钟周期出现了一个股价创新低，指标不创新低，底部背离结构要有修复的征兆啊。那么你是会技术分析，你才会获得更高收益。你要不会技术分析，你恐怕就不太行了，是吧？啊，那么这些都是后话，已经过去的时候，我们就不在意了啊。你可以把之前的视频看一看啊，我们讲的是非常清楚的。那么后续该怎么办啊？后续该怎么办？你一定要知道它这个地方到底是个什么征兆。我们看，实际上从比特币来讲啊，这个从5万，从这一波反弹，从突破之前我们画这个箱体结构，这波反弹以来，箱顶就是一个41000嘛，是吧？其实这次最低虽然打到4万，但是因为是快了一点，它对的不准，有个情绪问题，是非常正常，是可以理解的，是吧？但实际上它找的还是之前箱体的这个上限。那么我说，经过这么长时间的死亡交叉的盘整，我们是从8月17号陷入调整的啊。你不要看创高是发生在这个9月7号，实际上8月17号从技术指标上来看，就已经开始慢慢出现本波背离、临波背离，然后就开始滞涨，然后涨幅减少，就已经开始走下坡路了，是吧？那么它已经经历了非常长时间的调整啊。一般来讲，我们看这种穿轴，包括这种类似近似于这个。你不需要去看它到底是不是倒鸭嘴啊，那么我们其实可以推论它是倒鸭嘴的话，那么其实它的这个加速下跌周期就是3到4个周期，今天是第2天
所以说呢，又出现了这么长的下影线啊，那么你可以带入公式去算这个下影线的中位线啊，大概应该就是在这个位置啊，我就不去算了，目测就可以了，是吧？那就可以构成最近的近期支撑啊。如果要是能形成一个单阴测底能成功，别把我后来现画的这个，我换个颜色吧，我们都是红色的，不太好认了，我们给它换一个黄色的吧，哎。这条黄色的线只要不破啊，那么它都是一个要进行后期进行一个在60线下盘整震荡。那么我们马上就会迎来一个这个5穿60、10穿60、20穿60、30穿60，然后60走平，60拐头向下，然后盘整震荡，然后盖头反压，然后再去跌的结构。所以说在这个期间呢，我们看这个指数就应该是会在前期箱体上限41000到60日线这个大的宽幅震荡区间内进行震荡。所以说如果你没有在我说的位置上去加空单的话，那你就不要再开空单了，你已经错过了啊，你已经错过这次挣钱的机会了，是吧？啊，那么如果说是你挣到钱了，但是好多钱都被这个下影线收去了，那你就好好看看书啊，增加知识，不要让下回这个事儿再发生了，是吧？一半的利润都被这个下影线吃光了，实在是非常可惜，没有一半也有1/3了吧，是吧？那么后续再进行一个盘整震荡以后啊，那么盘整震荡结束以后，我们再去给大家去说这个行情的方向啊。那之前我们在这里也是告诉你不要开空单的，在这个地方也是告诉你要开空单的。实际上大家非常建议你们把我之前的视频翻一翻啊，这些我给你们之前分析的视频到底准不准啊？我就是到了这个关键时刻才给你们录这个视频啊，因为我本身我是做这个股票期货这块的。加密货币我自己不开实单，我从来不交易的。我经常在视频结尾说说我不是做加密货币交易的啊，我一笔单子都没做过啊，所以说我也不是加密货币专家，我只是用分析股票期货的技术方法啊，来对这个加密货币进行一个分析啊，给大家提供一个帮助，然后也跟踪一下看看我们股票的技术到底适不适用这个加密货币。那现实证明它就是适用的，是吧？那么后续啊，到底能不能够在60线和41000之间宽幅震荡啊，那么我们到时候再看就行了。那如果说有的同学说是我们这段时间我可以闲着，那你就是闲着就完事了啊，就不要再做了啊。那么它会来回的反复震荡。如果说有同学要是想在这个空间里头啊做出海螺壳里做到场，做出一些成绩的话，那么我建议你把这个交易周期就需要降低了啊。日线周期没行情怎么办？那么就降低交易周期呗啊，60分钟周期去找一些交易机会也是可以的，毕竟它是 T0啊，然后周一到周日也都交易啊，所以说呢，你要是真要想做，这是一个好办法，降低交易周期，好不好啊？好，我们今天的视频呢就说到这里啊。那么再有需要你去注意的这个时间节点啊，我会更新视频，大家关注我的更新就可以了。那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啊，也麻烦给点赞投币一键3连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